Dewan 1001 lawan kuda.这是无边新村啊，lawan kuda 早上的一些活动。这里有一些是气功吧，哈。西呼，比较好的一些早上活动啊。Indian Settlement lawan kuda 里面那一段呢，就是以印度人居民居多的一个地方啊。我还以为华人新村都是华人住的哈，原来在这个 Majlis Daerah Kampar 这个地方啊，它有个 Indian Settlement lawan kuda。早晨，早晨。運動啊！運動啊！好啊，好啊！朝頭早運動，健康健康啊！運動完啊，還有一些小吃攤啊，看看賣什麼的。Ada jual apa roti canai ke? Ya. 运动过后呢，还有一些东西吃哈。Roti canai 的，可能有nasi lemak吧，这边我猜哈。真的是有啊，nasi lemak。有的吃，还有一些贵的。Kampung Baru lawan kuda。早上出来踏一圈啊，凉风习习。非常舒服，这就是华人新村啦，新村的屋子。又回到了巴沙，前面是小吃摊。对了。等下可能会来这边吃个早餐的啊。今天早上出来踏辆脚车哈，踏不到多远就崩折了哈，崩折就是爆胎了。还好这边有一间星际摩托脚车，不是太远，非常靠近的。推过来是有脚车。他是告诉我呢，这个胎呀。已经是不可以用了的，已经没有花了你看全部都已经吃到，连那个布都看到了哈。怎么可以做呢？这样今天回来
把它换了吧。他说这个是26寸的，所以我也好久没有踏脚车了。来到路边这边呢，用这辆脚车逛逛路边。小时候踏脚车的时候，也时常去脚车店的。加一些油啊，加油啊，他们好听，加油。啲耐咗等到壞晒咗啊！係啲嘢我用下嘅嗬，哦，你冇用佢，所以生鏽啊嘛。又生鏽，又冇人用啊，好多就會mất噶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你正啱學喺門咯，嗬？仔仔，八六一茅開喎，年鋪入中啊，新嘅樓婆啊，識聽客話冇？咩啊？識聽客話冇？識嘅咩唔識咧？我係呢度人嚟嘅。係咩？你知巴力冇？巴力嗬？我巴力人嚟嘅，不過我搬咗去咗開巴魯啦。巴力響嗰度啊，巴力。係啊，嗰時一個麵出名噶嘛，咁咯。一個海南麵咯。海南麵啦，算啦。你注意下嗰個拎啊，你睇佢走出嚟喎，唔走出嚟又唔得噶啦，擠加多個。注意咩嘢？隻帶一睇走出嚟，你唔可以打到咁行風。好。食飽啦你？未啊，而家要去食。咩？今朝食咗瀨粉嚟噶啦。學識嚟粉啊？今朝喺一個遠啲噶啦，一個小販中心嗰度嘅，唔係呢度噶啦，遠啲嘅。呢度出名瀨粉嘅啫嘛。呢度我啲朋友都話咯，嚟到無邊你唔食瀨粉嚟講？啲人食噶。我哋公主煮10千的那个10千修好了哈，都费用半个小时，换了一个轮胎，换了一个内胎大家帮我加点油啊哈，加油！我攞俾咩油啊？攞俾用噶。这个午餐呢是我自己一个人吃哈，早上他们已经走了，下午天气太热了，胃口不是太好。所以来吃一碗馄饨面呢，馄饨面是5块半啊，这边。这一杯热茶呢是6毛钱，他说6钱。吃了午餐，来个甜品。呢個刨雪啊，雪渣啦叫做。他給我好多的雪啊。現在那個真係哎，看看什麼東西？紅豆。這雞蛋。哪這個？對的紅豆。還有這個是椰糖。gula melaka kan？呀。濃的，這個就是椰漿了哈。那青色一條條的，就是甜的。幹嘛呢？這就是我要求的千豆。千豆簡單，
但是椰浆味浓啊，通常有椰浆的东西都特别的好吃哈。今天天气热啊，我在这边剪刀。应该做直播。台长来，稍微点点，啊，行，来的。某邊啊嚇，拉班庫達嘅附近。今天來這邊逛啊哈，無意中見到了這一片農地啊，我在想那是什麼農作物啊？原來是矮瓜，這也算是現代的農業了吧？滴水的。这里是边缘，有很多的湖啊，又有养鱼，又可以钓鱼。啊，这里曾经烧过一些树木，草木灰。这个门是关住的，不懂种什么的。来，我们看看这个，看看这个。这里也是矮瓜，这里的也很大了哈，哇，好大，好漂亮。哇，怎么种得这么大呢？哇，几靚啊嗬！那光泽太漂亮了哈，这么大条，一餐可以整条吃吗？哦，原来都不是最大的，这个更大。这条真的是更大，哇，这个应该是可以收采了吧？哈哈，越看越大，越往内走就越大条，好漂亮，非常健康啊！哇，这里有好几亩地吧？哦，原来是要直走哈，要打横的走不了啊，一定有它的通道。哇，矮瓜好吃，喜欢吃。哎呀，这种瓜。我还以为只有金马仑可以种到漂亮的农作物啊，原来在某滨这边啊，这么热的天气也可以种得这么好，看来有方法的哈。就像现在我们这种热带地方也种得很好的葡萄，所以只要方法用对了，种什么都不成问题。是蛇啊？哦，幾大條噶？不過花蛇嚟噶啦，花蛇。哦，花蛇嗰啲啦。係啦。個個龍都有。
啊，呢條花蛇嚟嘅。啊，今日又有人載我出嚟了喎。今天來到這邊呢，我們看到一個矮瓜雲呢。兩邊都是池塘。有魚聲嚟聞到啊？得嗰啲魚聲嚟嘅。啊，这里是路边高滨的一个新的住宅区啊，排屋的后面后巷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，看看啊，在这个排屋的后面种了好些富贵花，又可以是自己的兴趣，又可以是生意。好多颜色，这些应该是用种子培养出来的吧？啊，我不懂啊。这些已经开始长花了，这些是唔係單托的哈？特別品種啊！啊，看看這個紅白色，非常漂亮啊！好多顏色嗬。有粉紅，有白，有紅白，有粉紅紅，真係多。顏色咧睇人中意噶咯嗬。哦，係啦。啊，呢個幾靚啊嗬，好靚啊！呢個粉紅色嘅，粉粉嘅顏色，睇下前頭。哇！怡保好多新咯，我都未去過，去過咗未？哇，太美了！这些岩石山。有冇？
啊，有貨冇？你會行我行去傾下偈。好，以前我哋細個爬到嗰度一半啊，呢個佢獎啊呢個，冇獎啊，冇嗱，嗯，單咯。好。要發丁嘅，要發丁。傍晚垂钓，在这个夕阳西下的时候啊，风景优美，哇，景色漂亮。